这样吧，你开车，你去哪儿我去哪儿，好不好？发完脾气了？没有。那你继续吧。没有油了。前面有个加油站，开过去加吧。加不了了。怎么了？车坏了？很久以来，每当我灰心想要放弃的时候，我跟自己说加油。当我遇到挫折，我认为是上天对我的恩泽。可是总是从美丽开始，破碎结束。我不知道跟你说什么，才可以补偿你。回忆里的痛苦可以补偿吗？如果可以，我可以把它删掉。你可以吗？
你看见微博上好多艾丽的粉丝在骂华瑶西这个贱男了吗？真是活该呀！安博不是跟他们说了吗？不许他们再提这件事情。你不知道，越不让人提的事情，就越多人。会怂恿你假装怀孕骗他，让他坐立不安。也就你这么笨，会中计。也不能这么说哈，你是自愿的，对吧？因为你根本不觉得这是委曲求全呀。但华耀西也根本不会多看你一眼。你真是太悲哀了。你这不就是推朋友去死吗？我是挺悲哀的，我也太笨了吧。我还一直把你当朋友，一直这么听你的话。安博知道这件事吗？我干嘛什么事儿都要跟安本说呀？就因为他有钱吗？我没有你那么奴性。他恃宠而骄，是因为他背后有吴雨婷这个老爸，但很快他就不能再嚣张了，因为他爸爸会控制住他的财权。胡说什么呢？我没有胡说，是 waiter 告诉我的。吴雨婷不会支持安本当制片人的。当安本没有利用价值的时候。对不起，安博，小娇不是故意的，今天心情不好。她平时可羡慕你了。没事，我没把他当一回事，我从来不把任何人当一回事。直到遇到万佳、微微，还有你。我也有份儿吗？当然，我从小就不喜欢一个人待在家里。我希望我能够有好多好多朋友，大家热热闹闹在一起，多好。但我没想到，
事情会闹到今天这种地步，往后大家还能够坦然面对吗？我真的很害怕失去你们。放心吧，都会过去的，我们不会离开你，好吗？都会过去的。这跟哥睡过，不是跟弟睡过。喂，我警告你们不要再乱说话了，是都没睡过，只是牵着手到天亮而已。我才不信呢！我警告你们不要再乱说话了啊，懂不懂人言可畏啊？哎，康公子啊，我听说你暗恋华佑熙啊？听说他从咱们学校的校草榜跌至谷底了。艾迪演唱会的事儿，如果因为他泡汤了，大家都不会原谅他的。海报登了，票售出了，校董门的赞助都已经到位了。你现在跟我说艾迪不一定能请来，你不是说请不来你就退学去吗？去啊，你现在就去。老老师，我现在除了说对不起，我也不知道该说些什么了。那艾迪来不了，演唱会开不成，票能退吗？那花的那些经费谁来买单啊？那我贷款得了。贷款？人家都是押房的贷款，你押什么呀？学生证啊？我不管，你自己搞定。我现在真的搞不定了。你怎么搞不定？不是艾迪对你有意思吗？你去对他放电啊，耍帅啊！他喜欢的是我哥，根本就不是我。那就更好了，你让定一去搞定啊！我哥现在也搞不定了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除了演唱会，看所以那部电影能不能拍还不一定呢。你随便吧，今天晚上别去我们这住宿。啊，你们两个到底搞什么鬼？现在都什么时候了？赶快把人给我交出来！再不见人，我可报警了。哥，有没有那么夸张啊？电影合同还在磨合期，我这还没交定金呢，你急什么？定金我打。安妹儿，我现在是电影的大股东，如果你不介意的话，我可以让你加盟。什么意思？我想让你明白，我帮子睿不是为了赚钱，只是想帮朋友实现梦想。你们两个是什么时候成为朋友的？还不是为了共同利益？康子睿，我只是跟你发了个脾气，你就另找金主了？好了，别吵了。我们聚在一起就是为了解决问题的。为了一个艾迪，大家弄得这么不愉快，知道吗？电影合约他已经签了，定金英东也付了，我关心的是他是否会出演我的电影。丁一，艾迪到底哪儿去了？你知道多少就告诉我们，不要耽误我们的正事。别问了，一个女人可以把工作丢下，玩消失，除了感情问题还会有别的吗？我想，他需要时间平复一下。我没有时间等他平静，我还要向媒体交代。其实你只。
信息只有极少的富人才能收到，里面从一线女星到三流歌手，明码标价，陪一顿饭局从几万到几百万都有。艾迪的名字也在里面。你不可以这样侮辱艾迪。本来我不想给你们看，怕伤了你们和艾迪的感情。但是现在情况不一样了，我怕你受到伤害。你们清醒点吧，不要成为人家手里的玩物。这样的短信是不能说明任何问题的。艾迪不是这样的人。韩宁一，我对你很失望。我对你也很失望啊。我知道洛伊给你很大的伤害，我可以理解，但是你不能变成没有感情的人呐。叮咚，我们不是还约了发行的前辈吗？叮咚，我心情不好，你陪我先。
是安本打的，还有子睿哥跟你爸的未接，他们都打了好几个了。你给他们回一个吧。韩定一又打来吗？没有。威廉给你发了一条信息。他说什么了？他说，那边已经回复了，有3家欧洲的画展商都对我的画有兴趣，他可以先在欧洲来一次小型的巡回展作为试水，接下来还会给我安排北美的展出，然后帮我参加业界最重要的青年艺术家的大奖评选。至于推动的费用，这你不需要知道了。在你见我爸之前，这是我们拉近距离的最快办法。你是不喜欢，还是在怀疑你的才华？我是在想，是不是只要有钱，就可以主宰这个世界啊？当然不能。但是在我的世界里，我必须要掌控一切。掌控一切对你来说，真的那么重要吗？我更想把掌控换成用我的能力来帮别人争取一个可以预见的未来。能帮别人实现梦想是一件多棒的事情。就像我给韩定一开店，为康子睿拍电影，这每一件事情我都享受着自己对朋友的爱。我知道，这是你表达爱的方式。他们有一天也会跟我一样，会明白你的。不会的，他们永远只会觉得我在做生意，他们根本不会在乎我。我生意上的成就都是在我爸的光环下得到的，只有通过他们，我才能得到另一个眼光独到的我。但是在刚才，我觉得我很幼稚，我在浪费我自己的资源，我干嘛拿钱出来做这些出力不讨好的事情？英东，你别那么想。韩定一呢，可能是因为最近艾琳的事情，心情比较烦躁，他刚才只是一时冲动。你别说了，我不是介意你站在他那边，你们这么多年的朋友，为他说2句好话，我可以理解。但是韩定一这个人，他成不了大事，因为他太软弱，对别人软弱，对自己更软弱。如果这次他能狠下心咽下这口气来找我，我一定会对他刮目相看。但是他没有，他没有珍惜我给他的机会，他更没有因为失去我这个朋友而感到可惜。没有，他这个人你又不是不知道，就是比较呆，不懂得表达自己。但是他心里其实都清楚的。这个花店的生意对我来说实在是太小了，我根本没有想靠它赚钱，只是为这帮朋友多一个聚脚的地方。现在一个人的精力有限，我是时候该选择一些对自己有价值的朋友了。我不想跟他们走得太近了。朋友之间有些摩擦是很正常的事情，就像我跟薇薇啊，我们俩也经常会吵架，可是吵完之后，关系反而比原来更好了。但是我跟你不一样，从你出现以后，我跟定一的友谊就注定要终结。艾迪只是加快了这关系的终结。干嘛不能并存啊？当然不可以，爱情本来就是自私的。明明是2个人的事情，绝对不允许多一个人进来。再好的关系都没有用。你既然选择了我，就应该分清楚是非对错，弄明白和什么样的人在一起，就决定了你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，明白吗？跟我说说话吧，好吗？你这么安静，我特别不习惯。我哥的餐厅可能会结业。不会吧？应东真的会这么对一定哥吗？你说呢？
我们不说这些了，好不好？我家华游西今天特别的不开心，所以我们家华游西去酒吧泡妞去吧。明天早上起来好好洗个澡，又是一条好汉，是不是？你精神有问题啊！女人给我带来的麻烦还不够多啊！泡妞。可是我还是喜欢原来的你啊，每天都开开心心的，像个小色鬼一样缠着女人。小色鬼，不过变成性无能就不错了。那你去追求艾迪好不好啊？女人的心最软了，你可以用最原始的方法去追她呀。什么？死缠烂打。我告诉你啊，这个死缠烂打呢，最重要的就是脸皮要厚，这一点你最得天独厚了。所以从明天开始，你就缠着她，烦着她，黏着她，烦死她。当她再也离不开你的时候，你就彻底的消失，再也不要理她了。这时候她肯定特别想你，这时候出手，我们家华游西，不管是张曼玉啊，还是安吉丽娜·朱莉啊，都可以拿下，是不是？那如果我真的追到她，你怎么办？我没关系啊，你开心就好。那孩子呢？我会打掉。哎，你嫌我的命势还不够差是吗？我妈妈从小就告诉我，错要认，大要扛，这样才是男人。你第一次这么认真的牵着我的手，是吗？华游西，我特别想这辈子都记住这个感觉。傻丫头。华游西，你之前犯的错算什么呀？是不是？我们年轻人谁不犯错呀？不就说个谎吗？犯错误是我们年轻人的特权，谁都管不了。美宝，你知道吗？我第一次觉得有你真好。你能再说一次吗？有你真好。哭什么呀？你终于笑了，你笑起来特别帅。是吗？嗯。
里，可以回到上海，回到母校，让我找到很多大学时的幸福感。所以在临走之前，想跟大家分享几句话，就是珍惜自己现在拥有的，活在当下，不要追忆曾经的荣耀，不要悔恨之前犯下的错误，不要盲目的憧憬未来。我觉得青春最吸引人的地方，就是当你犯了错，可以有机会重来。所以好好珍惜你身边懂你的那个人。你以为昨天经历那么大的事情，谁还能睡得着？这个事你就不用操心了，小肖已经和我说了，他说你爸不会给你碰这行。也不知道昨天晚上微微找到艾迪后，事情怎么样了？这个艾迪的出现已经让我们的世界全都乱套了，你怎么还这么在乎他？只要他肯去拍电影，到你们学校开演唱会，一切事都会回归正轨，明白吗，小心眼儿？你没听说过女人谈恋爱的时候心是放大镜啊？你，哼，我看你是显微镜。
哎，柯公子，再见。好了。早上好啊，可以出发了吗？我昨天去录音棚见过奥迪姐了，是吗？她确实需要一些时间平复。没事儿，我已经做了最坏的打算了。小金啊，那个我早上有课，我把要送的花写黑板上了，我午饭后回来。嗯，那个运动哥今天给我打电话了，他说等你去上课了，他会找人来查账。他是老板，当然有权利管账了。把这给他，全部的账都在里面。不用了，谢谢。哦，对了，借他车钥匙。这就不用了，你今天不开车不就得了吗？男人都这样，死要面子活受罪。你把这钥匙放好，放抽屉里，今天先不用给运动啊。宁哥，今天我的电动车归你了。那我们先走了。把店看好啊。拜拜，小金。玩弄女性如游戏，玩游戏，玩游戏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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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玩加油，玩游戏，玩游戏，玩弄女性如游戏，玩。也不知道阿迪找蓝老师说了什么。我也特别希望这次活动能成功，你来了，我们也就踏实了。哎，丁烨，你好，好几天不见了。好久不见，你瘦了。我这几天想了很多，似乎我们之间的重遇，给你带来了不少的麻烦。对不起，我也不希望我自己的执着影响了所有人的生活。所以呢，这次的校园演唱会，还有康导的电影，我都会去履行我的职责。感人安迪为什么能成为大众的偶像？大气。生活不还要继续吗？是是。不过，我觉得我们是否应该让那些不必要的留言终止？哎，这事儿现在也是我最头疼的。丁烨，也许你们兄弟俩其中有一个人会被抹黑。这事儿我一人承担。